这个想到城镇战，到时候。这个每个地方每个宫庙都囤了枪弹，其实蛮可怕的、光是想象那个画面哦，就非常的可怕。那我们来看看，包括现在因为国际上面的政治角力都还在持续进行中嘛，大家知道北约峰会正在美国登场，而与此同时，我们看到中国大陆跟白俄罗斯联合军演也在这个时间点哦，在白俄罗斯的境内叫布雷斯特这个地方登场哦。那北约很关注，为什么？因为这个地方其实已经是欧洲的腹地了哦，距离波兰不到5公里哦，所以北约峰会哦，在召开的这个时间点，他们就觉得说，哦，是你中国在搅局俄乌战争，还是在威慑我们北约啊？他们就对中国大陆的一举一动哦，都盯得非常的紧，盯得非常的牢。可是呢，白俄哦和中国大陆的这个关系密切，已经不是1天2天了。上一次他是加入上合组织，那这一次两国又合作，除了军演之外，包括两国还有一起开发新型的飞弹系统，而且白俄的军队已经接收了。那另外我们看到美国对中国的忌惮啊，真的是日益的这个增加哦，包括他们点名哦，中国大陆是最大的威胁，来自于美国众议院的议长强森哦，他说啊，我们北约要赶紧的加强国防啊，因为中国大陆的威胁啊日益的增加。包括俄罗斯、伊朗、北韩、委内瑞拉、古巴哦，中国为首的轴心啊，每天早上醒来都想着如何来打倒美国，感觉有被害妄想症哈。那中国对全球和平构成最大的威胁哦，就是某种程度就是把这些国家哦说你们。拉在一起哦，你们是邪恶轴心，大概是这样的意思啊。那我们再来看看，包括北约峰会做了什么事情。那当然，它聚集了全球30多个国家在这里开会嘛。那很多的议程呐、还有这个讨论都围绕着中国哦，都围绕着中国。我们也可以看到，包括立陶宛的外长就讲哦，这个对于中国的措辞啊，比以往更强硬哦。因为我们回过头去看2021年的这个联合国公报哦，已经正式指出中国构成体制性的挑战哦。去年的公报也好多处哦提到中国，所以中国就是关键字、关键词。立陶宛的外长就说，联合公报涉及中国的内容将出现比以往更加强硬的措辞。而这一次北约的这个峰会看起来是热热闹闹的开幕了，可是里头的成员国哦，各个国家之间是不是貌合神离呢？哦，包括我们先来看看拜登在开幕的时候，他有一场演说哦，他讲哦，我们的成员国已经增加到32个哦，我们北约比以往更加的强大，而且未来哦，他会向这个德国、意大利、荷兰、罗马尼亚这些国家一起联合向乌克兰提供更多的防空系统。除了中国之外，他们面对的是俄罗斯哦，对俄罗斯啊也是非常的强硬呐。可是我们看看这个联合国的驻纽约代表里布莱克，他讲了一些话哦，其实某种程度也点出了北约峰会里这些国家里面的互相矛盾，包括匈牙利总统。总理奥班前一阵子不是跑去了见习近平，也跑去了这个俄罗斯看了这个普京吗？所以他认为其实已经是分裂的，包括斯洛伐克的总理啊也不挺乌克兰哦，所以大家其实心里都有自己的盘算。而拜登在这一场盛会里头，他小心翼翼的有一场演说，可是读稿机尽管全程开着，他还是脱台了。来看看。For these reasons, I am pleased to award you the highest civilian honor the United States can bestow, the Presidential Medal of Freedom. Ask the military to come forward. 好，你看到他最后一句就是要求这个军事助理上来，那一句其实是一个指示哦，就是一个话外音，或者是告诉你说，现在你的助理会递上了一个奖章，然后你要开始帮这些人受奖受勋，大概是这样的意思。结果他也不小心念出来了，那你看到他的幕僚有多紧张？除了在提词机上面啊，每一句都提哦，每一个动作都提醒他之外，他要上台前以及讲完话要下台之后，所有的地图啊，都非常详尽的把它列印出来给拜登看哦，就是怕他迷航啊，怕他又闹笑话，怕他在这个关键时刻让所有全世界的人都看到他出糗的这一面。我们来看看包括这个 CNN 目前的民调
说是如果现在就选举就投票的话，川普会拿到283张选举人票哦，所以大胜了拜登哦。因为我们知道美国的选制是这样的，是用选举人票制度哦，其实只要270张选举人票就会赢下总统大选的这个总统宝座，所以现在看起来川普的声势是一路往上。来，先请教赖老师。我觉得北约一直在扩张啊，因为北约的秘书长斯托滕伯格啊，他基本上是一个仇中、反中、恨中的一个大将，很鹰派。他在这一次里面就说，我们北约32个国家 GDP 已经占全世界1/2了，而且呢，我们的人数这么的多，我们的国防预算是中国大陆的国防预算好几倍，所以我们可以碾压中国，我们可以把它踩在地上，所以我们只要团结一致，我们就可以把中国踩下来。因此呢，他主张要把北约的力量伸到亚洲来，所以他这次把日本、韩国啊都拉进来，澳大利亚跟纽西兰也都要拉进来，说我们要跟他们发展出这个亚洲版的北约。那当然，这个斯托滕伯格在接受媒体的时候，他是直接坦白就这样讲。可是美国的这个安全委员会的欧洲主任他说没有，我们北约只在大西洋活动，我们不会到太平洋来。可是，一般来讲，很少人会相信美国政府说的话，因为斯托滕伯格他是北约现任的秘书长，而且他是以一个直言，也就是说都直接说的人为著称，所以大家比较相信。可是北约的国家里面，像法国马克龙他就主张说，北约不要离开北大西洋，不要进入太平洋。意大利的总理也讲得很明白，北约就是北约，就是北大西洋的组织，不要进入太平洋。所以欧洲里面有不同的国家，尤其这些大国，法国啦、意大利啦，他们的立场跟美国、跟斯托滕伯格挪威他们就不太一样了。那当然也包括了匈牙利，也包括了这个斯洛伐克等，他们认为北约没有理由要到亚洲来。亚洲的国家其实也不是那么的欢迎你北约到亚洲来，像东盟就认为说，你看像李显龙就认为你北约的国家到亚洲来，你会把我们亚洲的国家搞乱。我觉得在这一次里面，中国大陆也向北约展现它的军事的实力了。这次就特别选在北约的峰会前夕，因为北约在开会前，他们就一直在吹风了。吹什么风呢？他就一直在吹说，我们这一次北约的75周年的会议主要是针对2个国家，一个就是俄国，一个就是中国。所以我们对俄国跟中国的态度会比以前更加的强烈。好啊，那你现在在还没有开会之前，你已经到处在吹风，而且韩国跟日本眼看的也要加进来。我觉得在这一次中国大陆做了两个工作，第一个工作就跟白俄罗斯就在距离这个波兰很近的地方举行联合军演。那中国大陆向北约展现出来的力量是什么呢？它不但可以用运20空运把武装部队投到这个白俄罗斯去，它其实还是可以透过铁路运输就可以把大部队、大规模的部队，也就是说透过俄罗斯的这条线进入白俄罗斯，也就是中俄之间的联手，就可以把中国大陆的军力整个往欧洲的地方来移动。那我们都知道，铁路的运输可以把一些重装的武器，例如说包括坦克啦，或是这些装甲车，还有大炮，还有大规模的军队，就这样运过去。这是在地面跟空军战中那么所展现出来的。那在海战呢？海战里面就跟俄罗斯联手这次就从日本海往南走了，往南走以后，再经过大隅海峡，那也就是中俄的4艘战舰，那在本身就穿越了日本的这个南九州的大隅海峡，往太平洋的方向来移动。这个代表什么呢？代表就是说，如果你日本、韩国你加入北约来对中俄之间构成安全上的威胁的话，那你本身就沦落入中俄之间的联合作战的战区了。那欧洲战区可以开，在亚洲战区可以开，因为中俄的联合就形成了一个欧亚大陆的很连在一起的一个很大的一个板块。可是你欧洲的北约的国家，你要把你的海空军要拉到太平洋这边的战场的话，你根本没有这个能力。可是俄乌本身可以透过陆地上的一个连结，那么不管在海军、空军、陆军的联合作战中，都可以完全展现它的力量。我个人倒认为，北约要好好想想，你要进入亚洲来搞乱亚洲，其实连澳大利亚的工党在这一次故意不参加，就是告诉你
亚洲是亚洲人的亚洲，我澳大利亚是亚洲的国家。前面的反对党他是不认为它是亚洲的国家，可是我们工党认为澳大利亚是亚洲的国家，所以不欢迎北约到亚洲来捣乱。好，将军怎么看北约？我觉得拜登这次真辜负了北约。为什么今年的北约会选在华盛顿来召开这个峰会？很明显的就是帮拜登造势嘛，对不对？为什么北约要帮拜登造势呢？因为如果说是这个川普当选的话，川普会跟他们北约收钱呢，对不对？所以说这些国家来讲的话，就他们立场来讲的话，我干嘛要交钱？那川普讲得很明白啊，对不对？你们要付我保护费啊，对啊，对不对？那你的 GDP 现在如果说军费不到2%，你们不够意思，都是要靠我美国保护你。你们如果说是将来要靠我美国来保护你们的话，你们 GDP 最少要拉到2.5，所以这些北约国家就利用这机会，对不对？到华盛顿去开这个峰会，然后目的你看很明显的就是帮拜登造势。可是真的拜登辜负了人家北约的一番用心良苦哈，居然在这种致辞的上面来讲又出贼了，这个又造成这种出贼。所以我觉得北约这次峰会来讲，第二个目的就是针对中俄两国，这是无可厚非，这是这个明白的一件事情。你看，他这次来讲，除了说是北约这29个成员国之外，他好几个国家去参加，包括日本跟韩国。我们等一下会讲到奥地利就很精，他不去了，他怕得罪中国，他就不去了。那日本跟韩国进来，是不是就是很明显的日本想这些北约国家想拉着日韩成立一个这个亚洲版的小北约版？所以针对中国的态势非常非常的明显。那中国当然看得出来啊，你这什么意思？对不对？你在这种状况之下，你针对我，那我觉得你把我当塑胶啊，那我一定要还以颜色。他还以什么颜色呢？他就是到跟这个白俄罗斯来实施军演，就是说我也有我的实力。你看以前来讲的话，大概这个中国跟这个俄乌战争里面，他一直保持中立、劝和的态度，所以他没有支援这个俄罗斯任何武器跟装备。但是我们突然在上个礼拜看到一件事情，就是这个中国来讲的话，他用运20的飞机降落在莫斯科的机场。那你如果说是运军品，你可以用火车运啊，对不对？或者是说用这个货运机运啊。如果说你晶片什么比较高科技的、比较精密的装备，为了求快，你可以用民航机。你为什么大拉拉的用一架军用的运20运过去？这种态势摆得很明显。那今天来讲的话，更明显的，直接用军队直接进入白俄罗斯，不但军演，还展示他们的这种火箭炮。这火箭炮很厉害，口径300公里，然后口径300公里，射程可以到这个200到300公里这么远。300公里很多观众可能不了解它威力有多大，我知道威力有多大。我跟各位讲，我们基本最大的火炮口径只有240公里，那已经是目前全世界最大的火炮2、4栋。对，大家有时候去金门参观的时候，你会看到就是那个，那300公里比它还大，那种杀伤力是很大的。所以我觉得这次来讲的话，反而北约峰会里面，我们其他领袖都没看到，只听到谁拜登的这个讲错词。另外还有一个明日之星，叫做匈牙利的总理这奥尔班，大家都重点在那边。你到底到这边来，你去过这个乌克兰，去过俄国见过泽伦斯基，见过普京，也见过习近平。你现在会讲出什么样的话？其实反而大家重点在奥尔班会讲什么话。是，来彬哥怎么看？像是美国这个拜登总统他的这个身心状况，其实真的全球瞩目。其实我们都知道，北约当初成立的目的是什么？是为了对抗苏联跟他周边的这些国家嘛。那可是问题是，现在的北约到底是干什么？现在北约叫做世界仲裁者吗？还是什么东西？因为你叫北大西洋公约组织，那你现在升到太平洋来，那日韩在加军演，你要叫什么两洋的公约还是什么？我不知道。这个就越来越奇怪了嘛。那重点是在于北大西洋工业组织当时为什么大家能够团结？因为有共同的敌人，就是前苏联。那现在呢？现在如果你说围堵俄罗斯，他们是可能愿意，因为俄罗斯会直接影响到他们的生存安危。那中国大陆对他们有这么强烈的压力吗？打击吗？你在经济上也许大家存在一个竞争的关系，可是你说在军事的威胁上，中国大陆对欧洲的国家要形成什么样的威胁？我实在是很难想象，我也不觉得欧洲这些国家会认为说中国大陆会拿核弹打他们，或拿传统武力来攻击他们。所以这对欧洲这些国家来讲，你要再要求他们跟你美国一起用过去对付俄罗斯的方式去对付中国，我看恐怕这些国家心里头就不是那么的
心甘情愿了。那现在当然对拜登来讲，北约其实目的是什么根本就不重要，因为现在拜登只是想要借由这次在华盛顿这一场北约75周年的这个盛会，来重新挽回个人的威望而已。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他为了这场演说准备了非常久，然后这次把所有人的细节全部都顾到，他的属下也希望他永远不能再犯错了，因为这时候再犯任何一点错误就惨了。那当然还是被你们抓到了，人家就把后面那个词念出来了。后来有人鼓掌，是掩盖了那个尴尬。对，我想他们在那个里头有一些细胞啊，在直接带头鼓掌，对，赶快把它遮掩过去了。但是我必须说，即使出了这么一个小瑕疵，一般来讲对他开幕演说的评价是算还不错，还行。但是问题是，拜登真正的问题不在于这个地方啊，他正常的时候表现其实是 OK 的，我必须这样讲。问题就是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不正常，重点在这里。所以你就算一次正常，2次正常，甚至有一次表现很杰出，他不要到了那一天，他要辩论那一天突然之间又不行了，就又秀抖。对啊，或者是在哪一天突然之间又开始不知道自己身在何地了，那请问一下怎么办呢？所以我觉得参与北约的这些国家也都知道就是这么回事。所以我个人认为这一次北约恐怕很难达成什么成就，因为大家都是离心离德。是，刚刚来宾有提到北约入印太有很多国家都觉得怪怪的，甚至是不欢迎，包括东协这些国家都觉得你来我这里干嘛？你美其名是要做一些这个合作，可是那会不会为我们带来更多的灾害跟战争呢？包括你看到日本其实最是兴致勃勃他看到日本北约将设专线共享机密情报，岸田文雄看起来跟北约走得最近他说必须加强跟北约的合作，来维护世界和平世界和平的大帽子又抬出来了。而另外我们看到呢这个他们想要在北约想要在亚洲这边找一些伙伴。那其实目的非常明显，就是为了对抗中国嘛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包括纽西兰、日本、韩国这3个国家的领导人已经连续第3年出席北约的峰会了。不过我们看到中国这一头，包括外交部长王毅跟泰国的外交部长有一些外交上的磋商，他也意有所指说要警惕北约把手伸向亚太那我们看到呢，回想2年多前，李显龙当时还是新加坡的总理，他就讲了他说应该避免相当于北约的组织才符合亚洲的利益。某种程度，他讲出了东协这些国家的心声。那刚刚提到泰国，我们就来看看中国大陆跟泰国之间的千丝万缕的关系，包括现在旅游因为暑假嘛看到很多中国的游客跑去泰国旅游所以你看到这个航班这2国之间的航班激增213%那你可以看到呢，泰国的媒体就兴致勃勃的说希望把中国的游客把这个1年可以拼到全年800万，因为对他们来说是一个很大的收益。泰国也是一个观光大国我们看到泰国人有一个调查显示，泰国人有80%的成年人受访说他对中国抱持正面看法，这跟西方国家很不一样。我们知道现在以美国来说、欧洲来说对中国的看法都是很负面的，可是泰国其实没有这样反而是非常正面。而另外你看到很多各种的一些合作包括你看到中国的食品公司把澳洲的新鲜的这个 Orange 引进这个中国大陆的市场。那澳洲的酒庄也为中国的葡萄酒买家在微信提供意见。什么意思？他们要销售他们的葡萄酒到中国大陆，那他必须在微信开账户，然后呢讲一些所谓的评论品酒像是这样子的一个促销的活动有非常多。南太平洋的这些岛国看起来也希望跟中国大陆有一些结盟，有些经济上面的合作。美中在南太平洋的这些角力我们看到这2个小国万纳度跟所罗门的总理先后在7月的上旬访问中国大陆包括你可以看到中国出资在万纳度新建总统府，现在已经落成了，还有一个落成的典礼那万纳度的总理也去参观了华为我们来看看这几个岛国，甚至是南方或者是南半球的国家，跟中国大陆现在有些紧密的合作，可是西方国家还是在防堵。来请教赖老师。西方国家一直要把欧洲搞乱，现在要想把手伸到亚洲来其实这个对亚洲国家并不是一件好事情
中国大陆目前来讲，它已经快要超过美国，成为全世界最强大的国家啊。它的目标也是如此。那它现在是定位在2035年，它要全方位的超过美国啊，包括成为全世界最强大的科技强国。可是，即使中国大陆成为全世界最强大的科技强国，中国大陆对于世界各地的领土是没有野心的。对韩国是如此，对于日本也是如此，对于南海的国家也是如此啊。甚至对印度，中国大陆如果要把印度目前有争议的土地拿下来的话，当初把印度打得落花流水的时候，就把那个土地收回来不就行了？当初把越南打回亮山的时候，中国大陆把越南的土地收回就行了嘛。那中国大陆以现在的军力来说，要把南海的所有的岛礁都收回，坦白说问题都不大。要把钓鱼岛整个都拿下来控制住，问题也不大。问题就在于他不愿意这样做，那就是代表什么？有能力而不愿意这样做，这代表说他没有领土的野心，他只想说用政治的方法长久的解决这问题，不要用武力的方法。可是我觉得韩国跟日本现在的政府的领导人去加入北约来去对付中国是不智之举啊。那澳大利亚很清楚的知道今年就不适合再这样玩了啊，所以我个人是觉得澳大利亚的艾班尼斯基本上来讲是回到工党的传统，就是比较有智慧了啊，那不会再盲目的追随美国。南太平洋的国家里面南太平洋的岛国，他们大部分我不是讲全部，大部分都发觉就是说跟中国大陆的合作更有利于他们的发展啊，因为中国大陆愿意提供他们的基础建设。愿意帮他们在安全警监这个部分里面，那么建立一个安全的体系，这个更有利于他们，所以他们更乐意把他们的留学生派到中国大陆来学习、来读书，然后他们也感受到说，中国大陆的发展比较适合他们发展中国家的模式，而欧美的国家，尤其是美国，那么它的模式比较不适合岛国的一个发展。我觉得这个部分里面，就对于这个澳大利亚也好，对于纽西兰，甚至对美国来讲，他们就构成感觉到说，原来我的势力范围现在中国大陆进来了，那你威胁到我的利益了。那问题就在于，对中国大陆来讲，我又没有抢你的地盘，我只是在这个地方发展。为什么他要到南太平洋岛国发展？是因为中国大陆开辟的跟这个拉丁美洲、加勒比国家的这个地区的这个海上贸易线，它必须要确保它的生命线的安全不被封锁，这个是一个必然要走的路。所以它跟南太平洋岛国建立关系，就让它有这个途径，有这个支撑点在走。可是美国这个国家，它感觉到说，它的这种霸权的地位在消失，因为世界各个发展中国家有中国一个选项，也就多一个选项了，所以美国就不再具有绝对的支配地位。美国自己的恐惧就变成他要打压中国，然后给中国大陆制造麻烦。可是我觉得这个长期以来对美国也不利。14亿的中国人怎么可能会是你3亿5千万的美国人可打趴的？更何况一个儒家文化孕育出来的那么重视教育的中国，怎么可能会在人力的培养上面会输你美国？所以人口多，聪明智慧又多，人力培养又多，时间到了，它自然成为又回到历史上第一强国嘛。这个是一个历史上你不可能改变的嘛，一个轮回。好，来我们进一下广告。好，我们来问问看将军怎么看这个世界的局势。我特别要讲澳洲这次很明白，对不对？他不去参加北约峰会，那他用的理由是什么呢？你听听看他讲说，因为我最近出国太多了，所以我必须要留在国内，避免浪费公帑，被人民骂。你看这是理由吗？好烂的理由但是他第二个理由他说什么？因为我国内通膨很严重，所以说我不适合去参加这个北约峰会。我觉得第二个理由他讲的是真的，为什么？因为他就是因为国内通膨严重嘛，所以他必须要留在国内拼经济。那跟谁拼经济？当然就跟中国要拼经济啊。那好不容易花了1年时间，对不对？以前莫里森把这个澳中关系搞坏了，他现在好不容易修补好了，在这个时候他如果去参加北约峰会，你是不是又跟中国之间关系又搞坏了？所以他就
他就不愿意因为去参加这个北约峰会得罪了中国，又要重新再修补关系。是，那为了国内的经济通货，他现在通货膨胀他自己讲得很明白嘛，澳洲就是因为通货膨胀，他必须要拼这个经济。然后艾班尼斯是工党比较务实，那工党来讲的话，政治人物来讲的话，他要选票。对不对？那民众来讲的话，支持你去，对不对？认同这个你就去。民众认为说你去对我民生有影响来讲的话，民众他一定做过民意调查，觉得说，他这次去北约峰会适当不适当？其实我相信说，大概澳洲的很多民众认为说是跟中国来讲，如果说因为你这次去参加北约峰会，又把我们好不容易建立好可以卖红酒、可以卖龙虾，然后可以卖牛肉这个东西搞坏掉，又影响到我们老百姓生活。其实我觉得他这次不去，就代表了整个澳洲来讲的话，跟民意来讲，跟中国来讲，希望能够走近，那跟这个北约这些国家要保持距离。但是澳洲这次不去哈，我们就很明白看出来，奥克斯3只腿断了1只腿了，对不对？五眼联盟有1只眼睛也已经闭上了，就不再睁开来了。那我想南太平洋这些国家，你看他们重视什么？就是跟中国来讲，国家的安全，国家安全包括种种方面啦，不只是我想没有人会去侵略这些南太平洋这些岛国，可是它有可能发生一些自然的一些灾害，比如说汤加那边这边2年前就发生地震，火山爆发，那对他来讲影响很大。那当然看到第一个帮他的就是这个中国有这个能力，用最快的速度运20运到他们，反而是美国跟这个澳洲啊、纽西兰这些国家很晚才到才能够帮助他们。那大家不要忘了，这时候中国在做什么事情？中国这时候在做把052D 的这种军舰，然后重新做成海警船。哎呀，那就不得了了，因为这7000吨的海警船就可以到这些国家去了。我想说，从这个动作里面，我们就可以结合到为什么中国海警船在这个时候要将052D 改装成海警船，不是改装，它是新建的，然后也就是为了将来。它能够到这个南太平洋这些岛国，提供这些岛国不管人道上面物资的救援，或者协助他们护渔，或者协助他们国家安全的防卫。所以说，我们很明显的看得到，其实中国跟南太平洋岛国会越走越近。好，我们进一下广告。好，我们来问问看彬哥。我觉得其实中国大陆最近这几年，你看，虽然在军事上、在经济上，它一直不断的跟美国在缠斗，可是我觉得对他来说，他最近有一些更重要的发展，就是他开始越来越注重观光，特别是他最近开始干什么，就是对很多国家直接开放，我不需要对等，我就直接单方面对你开放免签，然后就让你来玩。然后就这个已经吸引了非常多的外国的游客前来，那就是一下子跟去年同比的话都暴增了大概20几、30几这样子，它增加非常多。那其实这个跟过去中国大陆给人的保守的印象是差距很大，所以我觉得这代表什么？第一个，中国大陆越来越有自信，也就是他以前可能会担心外国游客来会造成治安问题，或是有一些东西它不是那么好的东西，他不是那么想给你看到。那现在他会觉得说，就算你看到一些我不是很好的东西，没关系，我可以经得起批评，然后我们大家可以互相交流，也可以改进。我觉得中国大陆越来越显出自己的自信。那同样的，我觉得最主要是他想通一个道理，就是过去他相对比较保守的状况下，他可能会反而容易让西方的一些媒体有操作的空间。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我们的退役少将厉正杰将军。钱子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赶紧来看看现在台海紧张，我们的国防部部长有做好准备了吗？我们先来看看今天他到立法院去，那记者有问到他说，我们的公庙真的要拿来存储弹药吗？这不是违反了国际法吗？顾立雄，我们的国防部部长他的回应其实并没有完完全全针对问题。他讲分散预囤非常重要，但是一定会遵守相关法规。他没有回答记者说到底要不要把弹药
存在公庙里头。而另外呢，国防部也发布了前一天，也就是礼拜一的时候我们的国防部部长前往淡水河口视察纵火油桶的战备那我刚刚也问了将军这个是要预防如果有敌人要沿着淡水河突击进来上岸像这样子的一个动作可是大家都还记得吧？上个月不是有一个中国大陆的男子吗？直接驾着小艇就来到我们的淡水了，而且还差一点上岸如果不是因为在这个淡水河里头跟一个交通船相撞所以你现在试导或者是你布这个线有没有用呢？观众朋友，我们看到顾立雄说，一旦服役就要有保家卫国的决心。那当然，可是他特别提到了中国大陆现在持续在统战，并且锁定青年的首来族。什么是首来族啊？就是你第一次到中国大陆去旅游或者是不管参观你第一次登陆的这些年轻朋友他说你看对岸要对这些人做这个相关的统战所以我们要特别的注意那像是我们的这个文人的这个国防部部长到底懂不懂一些军事呢？其实外界也打了很多的问号，包括昨天山东舰穿越我巴士海峡，这是日本的媒体报道的。于是呢，顾立雄呢被问到之后就说不是，他没有穿越巴士海峡，他是更南边的巴林塘海峡，我是分辨不出来啦。可是像这样的回应，等一下请专家来问专家到底是不是恰当这恐怕没有办法改变解放军就在我们台海周围不断活动像这样的事实。我们可能想要问的是有没有方法来因应或者我们准备好了没有？那另外我们看到对岸的央视有曝光一段画面他说山东舰在演训的时候呢，被一艘外国舰艇直冲过去要明显是面对它而来。那带刀侍卫055大区延安舰就全速冲向该舰，成功逼停这是发生在海上的一幕由央视来曝光，可能有它特殊的意义。而另外呢，在我们的台海的周围空中海上对岸阿共的这个基建不断的侵扰，这已经不是新闻了。可是过去我们看到前一天解放军机夜航在晚上来扰台2小时，我方就侦获对岸的26架苏凯30运八无人机等等其中有19架越过了中线所以这个是他们在配合共建执行联合战备警巡吗？这个到底我们的国防部我们的国军有没有掌握呢？而另外我们看到美国在冲绳布置了36架 F-15的 EX 战机，据说1个小时之内就可以抵达台湾所以我们看到对岸有一些解读，对岸的学者叫曹新他就说这个就是把目标对准中国，企图对中国展示威吓的这样的一个姿态，像这样的姿势。美国也发话了，这是美军美军他就说他是这个在2022年时任美国印太司令的阿基里诺他说这个习近平违背了他2015年那个时候中美其实还蛮友好的时候他曾经访美嘛，他说过一些话他说当时习近平曾经承诺不会在这个所谓的南沙群岛有这个不针对，也不会影响任何国家，也无意搞军事化。可是阿基里诺说现在中国已经把至少3座南海的人造岛礁全面军事化所以他下了一个判断，他说习近平他就是违背了他的承诺，他就是背信。而另外我们看到这个世界这个2大集团现在慢慢的看起来对峙的情况也越来越加剧了。中俄还有美日菲就是在南海我们看到的情形。我们看到俄国媒体就说俄罗斯的完美号护卫舰跟中国解放军军舰在菲律宾海联合演练，那这个针对性很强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包括冲绳这里一直都有美军基地，可是近年来有很多当地的居民其实一直不断在抗议。那当然有些是人为的，有一些是军事项目的演练，像是美军在这里做伞降的训练这件事情当地居民就觉得不堪其扰，因为会影响到他们的日常生活嘛。所以呢，冲绳县的副知事也正式去递交一个抗议书他说这样的训练是践踏县民的感
感情。那另外我们也可以看到呢，包括菲律宾妇女团体也批评菲律宾跟日本新的防务协定一些民间上的反应其实还蛮大的。来，我们先请教彬哥，彬哥怎么看包括顾立雄这一连串今天在立法院说的话？顾立雄等于承认就是准备要在公庙囤放弹药，就是这么简单。他这个回答就等于承认了嘛。那请问一下，什么时候要开始实施？那公庙真的有办法储存弹药吗？所以我觉得这恐怕都是大问题因为他们想法很单纯，因为公庙有一些广场空地，他们就准备囤放在那边。你觉得，当你这个计划一出来的时候，那个公庙会不会立刻变成人家第一波攻击的主要目标？那你的弹药全部就被人家打完了，那我也不知道，这个你确定是一个好的一个做法吗？而且这不会违反国际法吗？他说不会违反。违反了，当然违反了，对啊，所以他说一定会遵守相关法规。请问一下，我国有什么相关法规吗？没有啊，这其实是国际法的东西啊，所以他就是在跟你玩话术而已啦。那至于说在淡水河口你要用这种纵火油桶，然后讲这个构思其实很久以前就有了，以前是准备在那边拉一串油桶，然后直接拿机枪扫射让它爆掉。那现在用一个比较新的，因为那个油桶常会被潮流啊或其他东西把它拉散，所以他现在就是用以前的架桥车，那个架桥船，然后把它拉起来，就这样子而已，然后在下面弄个155流把它引爆。可是问题是这个东西挡得住吗？我就觉得，就算你把它引燃了，它烧完了，然后嘞，烧完就没有了。实际上这个是什么时候的人的智慧？你知道，就东晋时候的人的智慧。这么久以前，东晋那个时候为了防止那个敌人攻过来，就在长江里头拉了一个铁索，后来不是一下就被人家破掉了，就是这么简单。所以这一招不会起什么大作用的，我就觉得不用对这种东西有多大的信心啦。所以我也不知道搞这个东西，人家的直升机，请问一下你在那边弄铁桶有什么用？我也不知道有什么用。人家那个铁牛气垫登陆船一台是500多吨的，它直接碾压过来，请问一下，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做。那当然当兵一定要有保家卫国的决心，可是我觉得政府要把很多东西清清楚楚的告诉我们服兵役的这些国民，是不是快要战争了？我们应该做什么样的准备？我们应该有什么样的心理预期？这些都是政府应该要告诉士兵的。但你们有说实话吗？那现在当然，解放军就是固定的不断的在进行他的演练，那美军也一直不断的在试探，所以才会出现他们所说的有不明国籍的军舰直的就像山东舰这样冲过来。那当然不可能让他直接这样冲过来，所以055当然要在前面直接挡住，因为据说当时他们已经有心理准备，就是如果对方再不让，就直接撞上去。那这种在海上要相撞，就大家拼嘛，看谁吨位大，看谁刚好站在比较有利的方位。那所以对方当然到最后也就是闪开了。所以我个人认为未来这一类的冲撞，不只是几乎冲撞，我认为直接冲撞都有可能。未来可能会越来越多，因为美国会不断的试探这些东西。那当然，解放军他现在因为我们的国防部毫无作为，然后呢，赖清德也不愿意让两岸之间的紧张态势降低，所以解放军的演习是越来越多、越来越频繁，而且不断的在操演各种各样的可能性，不断在我们的空域附近来回走。那请问一下，我们就是眼睁睁看着之外，束手无策，就是这样。我已经好2年了，2年多了。请问一下，我们到底做了什么？你有打算怎么去因应这个东西吗？没有，从来没有给我们一个肯定的答复。然后现在在南海，他们指责中国大陆在那边军事化，在那边如果建基地就要军事化的话，那美国在全球建基地是把整个地球军事化，是这样的意思吗？所以我觉得你可以看得出来，大陆尽量不想用非和平的手段在南海做行动，可是直接一直在冲撞的是谁？是菲律宾好像不是大陆那个动用特种部队的是谁？是菲律宾所以谁在南海进行军事行动？好像是菲律宾然后你们2人先告状，你们先进行军事行动，只是军事行动失败之后就开始换回嘴炮，用指责了，是这样吗？我觉得这个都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那中俄跟美日韩，或是加上台湾这些对抗的态势，大概是越来越明显。可是我必须说，对菲律宾来说，他去跟日本结盟的意义到底是什么？日本当年曾经在那个马尼拉进行大屠杀，他也曾经奴役过菲律宾。那日本有为这个事情真心诚恳的进行过道歉吗？好像也没有。所以你觉得菲律宾人真的对日本人的观感很好吗？我真的觉得
菲律宾的总统自己要想清楚。来赖老师，分散式的弹药预囤是有必要，但是你放在公庙又是另外一回事。因为当你放在公庙的时候，那基本上来说，在日内瓦公约它的规范里面，就是宗教信仰的地方是不可以作为打击的一个对象。所以我们通常在战争的时候啊，这些宗教信仰的地方成为人民的一个避难所，以及心理的一种慰藉所，它的保护功能就消失了。所以我觉得顾立雄这样做是不对的。也就是说，你应该要思考的是说，你要分散弹药。你既然可以选择公庙，你也可以选择在这个更远的一个地方，你找一个隐蔽的地方作为分散式嘛。你既然认为可以分散，你就可以寻找很多公有地，那么你去做分散的一个堆放。但是你要考虑的地方会不会破坏我们的生态，破坏我们的自然环境？你这个部分里面要跟我们的这些环保组织要跟他沟通，而且要跟当地的地方政府，他们本身的水土生态的保存会不会造成破坏，你也要跟他们沟通。我想这个是顾立雄这个玩这个律师的这个灰色的一个法律字眼是不应该的，因为你国防部的部长，你什么事情都要清清楚楚，你分散堆放是一回事，放在公庙又是另外一件事。再强调，放在公庙就直接把公庙的不被打击的这个保护伞，你直接自己拿掉了，这个是千不应该万不应该的事。我觉得顾立雄要做一个交代。另外，台湾的年轻人是不会为台独而战的，不要鱼目混珠，说为保护家园而战，没有人会为台独而战。所以，当你要搞台独的时候，两岸爆发战争，没有多少年轻人愿意去参战。我觉得在这个部分里面，你要搞清楚，山东号航母到了这个巴士海峡以外。这个地方其实他已经告诉你说，这个美国所谓的第一岛链，它的功能已经消失了，也就是没有所谓的第一岛链。那山东号航母本身对于巴士海峡的风控的这个能力，它在做演练，也在培养出这样的一个风控南海跟巴士海峡的能力，也切断了美国第一岛链的存在，这个已经成为一个现实了，这个你已经不可避免了。那你今天台独的这些人，尤其是有一位很奇怪的一个所谓的不知道为什么会被升为将领的人，他说解放军没有夜战的能力，人家就告诉你说，解放军的空军还是有他的夜战的能力啊。所以这个部分里面就会让人家觉得实在是啼笑皆非。我觉得日本目前这个绿色的一个媒体，他说一个小时内可以从这个琉球群岛那么来支援台湾作战。这个不要欺骗台湾人。为什么说不要欺骗台湾人？美国或者日本一旦使用琉球基地介入台海的战争，那源头打击就形成了有正当性了。那也就是说，解放军就有源头打击的这个正当，那他就会对于在琉球的普天间的空军基地或者是这个所有的这些军事基地进行攻击。大陆打琉球、打日本的军事基地不是一件难事啊。所以我倒认为不要去那边骗台湾的老百姓，骗台湾的一般的民众，说美国会支援台湾作战，不可能的事情，日本也不可能。所以我觉得不管今天要讲什么说美国一定会支援，美国怎么敢支援？日本怎么敢被美国人使用军事基地来去介入台海的战争？因为日本就卷入这场战争了。美国也卷入这场战争，这怎么可能的事情？我都觉得都在开玩笑。美国的军官其实少说话比较好，因为美国是最没有资格去说别人这个说一套做一套的。美国的政府从来没有说过实话，更何况今天不知道是哪一个国家在菲律宾建9个军事基地。中国大陆如果在自己的领土上建军事基地，也就是在南海的岛礁建军事基地，坦白说还小儿科你美国在菲律宾在关岛，关岛只是托管地不是你美国的领地那你只是一个联合国授权你托管，你就在关岛大建军事基地，你在菲律宾大建军事基地，你在澳大利亚大建军事基地，你自己跟全世界交代一下，为什么你在海外这么多地方大建军事基地？你这个解释一下嘛。接下来请志将军。我觉得这个解放军夜航都是被俞北辰害的，对不对？他讲那种话说解放军不能夜航，就弄了人家现在每天来夜航给你看。
那最辛苦的变成我们国军空军的官兵，对，每天晚上都要这边没办法好好睡觉，都要陪着在这边这个伴航。然后尤其是最辛苦的是这个机场附近的居民，每天被那个飞机吵得没办法睡觉，都俞北辰害的。俞北辰，你要不要出来跟大家解释清楚，赶快道歉？那第二个我要讲说，弹药为什么预存在公庙？哈，其实关键在什么？你知道，因为仗要在这里打，所以才在这里囤储弹药嘛。哎，城镇战的意思吗？哎，对，就是城镇战嘛。所以，囤储弹药地点不就是说我预囤？什么叫预囤？就是我仗要在这里打，我在这边就近可以拿弹药。各位，你知不知道一箱弹药有多重？我光讲步枪弹哦，1180发装在一个木箱里面，18公斤。那你要不要先预囤？当然，那只是步枪弹。那如果说再加上这个手榴弹或者是迫击炮弹，暂时的消耗，你知道那个子弹消耗有多快？你知道吗？具体我讲一个具体数据，我就知道，台南8秒钟打11枪。你看那个速度有多快？对，你118发子弹，一箱18公斤，你只能打几秒钟。各位，你就可以算得出来，对不对？所以弹药消耗量是很大，所以一定要预囤。那为什么预囤在公庙？就是准备在公庙这个乡镇打城镇战嘛。为什么我讲打城镇战？你看国防部讲的这次来讲，昨天的汉光演习的这个记者会，他讲了很多事情，讲了很多大实话。譬如说是大家很新鲜、很好奇的看那个交战守则，各位去看。给官兵的交战守则上面讲的全部都是在打城镇战，你怎么样去辨识？老百姓你不要打哦，那是民众，你要分清楚哦，那是军人还是老百姓，你先分清楚。那是不是就是准备在城镇里面打城镇战？我觉得这个交战守则应该交战规则应该发给解放军的，让解放军知道说到这边来，你不要打我们老百姓嘛，我们老百姓何其无辜，我们没有杀伤力，应该是让什么发给我们？第二个，他讲的是什么？去中心化直管。对不对哈？什么叫去中心化指导？就战时一开始的时候，我们的指挥链全部被打平，我们没办法指挥，那只有怎么样？你看后面他写了战役层级跟战术层级，战术层级就是营啦，战役层级就是这个衡山指挥所啦。这么简单来讲，就是战役指挥所没办法演练的时候，这个战术层级营级要各自独立作战。那你想想有多惨，所以说他不得已，第一个，我觉得他昨天简报，第一个就是要打城镇战，所以在公庙里面预囤弹药。第二个就是我们指挥通讯一旦被断掉，一旦被敌人攻击来讲的话，我们第一级能够承受住多少？那为了要预囤弹药，所以我们必须要把弹药先预囤到我们预约打仗的地方，也就城镇战地方。那昨天简报让我觉得很讶异一件事情，现在全世界，我想连钳子都知道无人机很重要，对不对哈？对，无人机是未来改变战场很重要的一种武器。没有看到国防部对无人机有任何的演练，或者是不管是你的攻击或者防护来讲的话，你没有对无人机我们怎么样来防护无人机，我们这样没有这方面演练。当然，或许是说这个等到实兵演练的时候，国防部会表演给我们看。但是我很期待，也我很重视。为什么？因为无人机确实是未来战争之中，从俄乌战争里面我们看到很重要的一个这个不管是战术或战斗或者是武器。那国防部，我建议你这次，如果说你还没有准备，你赶快准备，不然的话，我想说国民会观察你到底我们国防部有多少自我防卫的力量。是没有错。